谁说疫情不可以出国？我们还是可以来苗栗国。远在崇山峻岭的观雾，一直以来都被包着一层神秘的面纱。雪霸国家公园更是自己一直没有能到访的地方。上周的单车行被暴雨还有浓雾阻断了朝圣的旅途，在这个只休一天却也注定不平凡的一天，我们再次来访这个心中的秘境。位于苗栗与新竹交界的观雾，地处海拔2000公尺的高山，即使是夏至，仍然维持清爽宜人的20度。坡度平缓、景致辽阔的景观步道，向高山对我们敞开了第一个怀抱。雪山协奏曲也将带给我们会使心跳漏掉一拍的感动。昭和2年，日人沼津铁太郎在登完大霸尖山时，感性地写下：“这神圣的棱线啊！谁能真正完成大霸尖山至雪山的纵走，带上胜利的荣冠？”因此，后人便将之称为圣棱线。有传说，能一起走完圣棱线的人们，将会得到爱神永远的祝福。谁不能亲临，但远眺的我们，仿佛也照耀在圣山的荣光之中。快山巨木步道折返距离将近10公里，是森林中最长的一条山径，沿路都可以听见关于华美美妙的歌唱。如果说圣棱线是自然的乐谱，那鸟鸣便是天地间最棒的乐手。山径的另一旁，则是视野辽阔的新竹礁山与平原。天气晴朗的今天，更是可以远眺台湾海峡。I got a bottle of whiskey, but I got no proof that you showed up tonight, and that dress just messed with my head. 走了整整1公里，终于让我们看到第一颗神木了。不过快木林道就是这样，处处都令人惊喜，除了远方的美景，还有眼前残天的古木。这颗就是我们在神木道看到的第2颗神木。好哦，被砸到哎！一阵山风吹来，阵阵落下的枝叶将视觉变得更加如梦似幻。哇，超梦幻的！雪霸国家公园由于远离都会区，路途所至，山高水长，因此游客远不如垦丁、太鲁阁等观光热点般车水马龙，却因此让它更像是一个静卧在岛国北方的美人，绝世独立又倾城倾国。Praying to the Lord, praying for my soul. Now please don't go.Most nights I hardly sleep when I'm alone. Now please don't go. Oh no. 好，光我觉得最漂亮的就是后面我们的森林线，然后虽然很奇怪，花很多时间，但我觉得太难了。所以，如果再有下一次的话，体力够我们就骑单车上来；体力不够的话就开车上来吧。这蛮漂亮的。不得不说，光武的午餐真的很棒，特别还能在这样的山景当中享用。吃饱喝足之后，再朝圣一下大霸尖山的登山口，最后我们就要往下一个景点出发。高山下午茶，对，然后为什么要选在这个地方呢？因为这个景比较帅。Money
午后旺盛的对流让片片云朵在群山之中翻腾，尽情享受大自然每到此时便会轻舞的云朵芭蕾吧。好，开始50公里的回程路。时序正在夏至，而时间也未至傍晚。忽然间，漫山原野居然笼罩在一片金黄当中。直到过了一个弯，看见一个阿姨把车停在路边，她指着太阳，欢呼并热情地要我们一起见证日环食的这一刻。还真。2020年6月21日，从非洲到西太平洋皆可看见日环食。没有带装备的我们，虽然无缘一窥上帝的境界值，但4点13分的这一刻，还是见证了天文上的奇迹。下次的再会，或许要再等上1个世纪，也或许来世都未能再共享此时此刻。我只感觉到上帝的戒指，它的光亮照着当下，变得如此的珍贵。能沐浴在这么柔和的夏至阳光下，真的是太幸运了。一时间，情绪像是被加上了弓弦，满满的张力让心也随着乱飞。慢慢台3线旁的北府冷泉，或许适度的冷却一下这过热的心弦，对我们都是好的吧。喜爱迷信的自己看到这里有这么多的游客，那就是时代没有太大的证据往所拉，但是坐在岸边的石头上，你可以看着溪水里面满满的都是苦花小虾正在游泳，仿佛溪水也瞬间称量了自己的身心。最后就由罗西旁边看到的夕阳余晖跟大家说再见吧。我忘不了这趟旅程，在我告别了毕业生以及自己的狗狗之后，有时候突然发现自己其实也很脆弱，在这个世界角落里孤单沮丧而找不到任何拥抱。潇洒高维奇曾经说，干净的时候人人都爱，但仅在我脏的时候可以好好的爱我。找到大山，让大山好好的拥抱你，好好的用爱治疗你所有的伤害。